大家好，我是詹姆士，欢迎来到 James 澳洲移民生活。今天拍片时间是6月26号星期六，今天就走来看 Open Home， 贪得意。其实我不是地产来的，大家不要误会，我没钱收的。我身处的位置就是 Sunnybank Hills， 是一个华人的高尚住宅区。现在眼前这间屋是已经吉了的，咁就遲啲咧，係應該拎出嚟拍賣嘅。而家呢個係大廳，咁我哋咧係入去嗰個係偏廳。咁你見到咧係又有道門啦，又有窗啦，咁所以都光猛嘅。嗱，呢個偏廳咧亦都可以咧係入去嘅廚房。咁廚房相當大啊，好寬敞。而廚房出邊係一個泳池，啊又有窗。整体来讲都是光光猛猛啦。厨房的隔离也是一个小厅，你可以当是饭厅又得，或者是当是一个是休息的地方又得。外面是一个泳池，刚才讲了。我们看回这个厨房，也可以望到个大厅。隔离呢，这个地方呢是一个是洗衣房，我相信应该是要来放洗衣机或者是干衣机那些杂物。而旁边就是车库，所以就都舒服的。这间屋是两层的，我刚才我都没讲，这间屋是有四个睡房，就三个卫浴，就两个车库，咁总共咧系616平方米。嗱，我哋上咗嚟之后咧，望翻去下边咧，都系有啲气势嘅。咁但系咧，呢啲木咧就呢个围栏亦都要小心啊！即系如果你有小朋友咧，就真系要加倍小心。嗱，楼上基本上四个房都喺晒呢度嘅，呢个就嗱，我哋会入去第一个房望一望。咁你见到咧都光猛噶。咁啊，呢个房侧边有啲衣柜啦，咁有窗啦，旁边又有窗啦，咁所以都系光光猛猛，同埋都唔系太细嘅，都宽敞。嗱，隔篱咧就系第二个房，咁见到有冷气啦，亦都有一个窗门啦，旁边有啲衣物柜啦，咁啊都。都唔细噶，但系冇第一个房咁大，我觉得。咁出翻嚟走廊，我先讲啦，走廊下边就系嗰个大厅。咁我哋咧就系继续去向前行啦。咁啊呢个咧，系卫生间啊，旁边咧就系卫浴。咁澳洲嚟讲咧都几平常噶。好多时就系个卫生间咧同个卫浴咧系分开嘅，咁有啲人咧就会觉得系唔系几方便啊咁样啊。嗱，咁啊旁边啊系第三个房，啊呢个房几大啊？咁你咧就系见到有两个窗，头先见到啊，有两个窗门，咁啊都光猛嘅。咁啊，应该呢个系一个衣物间啊。咁我哋咧就系走出去望下嗱，原来咧个房度咧系望到出边个后院。咁后院咧呢一间屋咧系有一个泳池嘅。咁啊，装咗卫星天线。咁呢啲我谂呢个系业主自己即系自己装嘅。咁整体嚟讲望落都几舒服嘅。嗱，呢个系一个亦都系卫浴啦，咁所以呢个系一个套间嚟嘅。咁头先讲呢个系应该衣帽间啦，咁眼见都唔细噶，都相当大啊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去第四间房。第四间房咧就系好唔同啦，你见到咧就系歪歪斜斜啊，咁呢啲应该系屋顶嚟嘅，同埋相当细嘅间房。咁佢都光猛嘅。嗱，我哋走出去望下嗰个窗咧，
嗱，望到出边咧都系好市正嘅嗰啲马路啊。咁即系话阳光入到嚟，咁啊有四个房，所以三个房就系都几舒服。咁呢唯独是呢个比较弱一啲。呢个就系我哋头先睇嗰个卫浴啦，吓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会落翻去地下。嗱，呢啲楼梯咧就要小心啊！如果特别系有长者啊，或者系小朋友咧，就真系要加倍小心。咁我哋落到楼下之后咧，就系会穿过呢一道嘅拱门啦。嗱，呢个我哋头先嚟过嘅就系嗰个厨房个位置啊。咁而家睇多一次就系都几几宽敞嘅大啊。跟住咧，我哋咧会出去后院啊，穿过呢一个铁门咯。嗱，后院咧系。你看到有个泳池在这里，我相信应该是改装的，因为呢就澳洲来讲一般呢后院是草地来的。你的眼见它的后院都挺大的。屋顶有檐缝，如果落雨的话就不怕打湿。而它地下呢它是铺砖的。我相信一般来讲屋呢 house 是应该草地来的。如果铺砖的话呢就是说你是不需要剪草的，省了很多功夫。旁边有道门，可能是要来即是后门咁啦。这个是一个水泵嚟嘅，是要来过滤泳池的。因为泳池来讲是要24小时过滤的，要我理解一下。如果不是泳池呢就池水会污糟，要长开。所以呢如果有家有泳池的话呢，那个保养费都挺昂贵的。咁但如果咧有人系即系有啲人士中意游水啊，咁啊冇得顶。咁你见到呢个泳池似乎啲水都深啊。咁如果有小朋友，亦都系要小心。咁你见到个草地其实好细，我谂系即系象征式咁样啦，整翻留翻啲草地。嗱，间屋你睇个外表其实都旧嘅，咁我相信咧就系业主应该系翻新嗰间屋先拎出嚟卖。有啲花啊，有啲树木啊喺周围咁，其实整体嚟讲系靓嘅，个感觉舒服。嗱，我哋翻入嚟间屋，咁呢条片尾噶啦，我哋只不过咧入嚟行多次呢一个拱门，睇多次嗰个小厅。咁如果咧大家咧想系支持下嘅话咧，你可以俾个 like 啊，又或者咧大家系想知多啲关于澳洲或者纽西兰嘅事情咧，咁你可以加入我的频道。咁啊，多谢。